像我上课超级专业一样，一定要让我放心。我是做也做得好而已。键盘上面能看到激光好像什么组？你们那里升组了吗？鸡哥从10组升到了9组，设计了。哎，带不带声音啊？鸡哥很好啊，鸡哥学习好。Messi。开得好快啊！这是皇宫，要不吵的话能听懂，他讲的是英文。哦 fuck， 没电了，我操！真小声，我这个带音量。哎，那是澳门呐，澳门的区旗啊，那紫荆花。香港，对，紫荆花是香港。那个是什么？那个到底是叫什么花？我那个记得，我觉得是澳门。那我就不记得，反正香港和澳门之间一个。不一样好吧？对，不一样。哇，这么长。有点小的。他们船比咱们船豪华太多了。对呀，而且我们坐的位置也不好。跟那和咱一样小木船，咱这船造不好都没什么船。我坐那上面好还是2万。多爽啊！单点还是自助还是盒饭啊？等哥有钱了也得这样搞一次。等哥有钱自己包一个。不行，看他们看咱们，我们看他们。他们照我们，我们也照。赚了，咱们赚了，咱们船差，他们船好，所以说咱们赚了。照的是好人，都是差。对。都是坐台照一个，但是他们还是赚了。他们照的是好人，我们照的是坏人。多少桥啊？有点冷。我说别掉出去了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其实吧，那个打招呼的都是跟楼顶上打招呼，没跟我们打招呼。打招呼的人不跟他妈就是那个谁。不，还有一个品味啊，还有品味。我靠，照下来了，偏流行。哎，有可能，是不是打的广告？我也觉得。可能是广告。塞纳河上的车，你照相了吗？我没带相机，我能破手机，我明白了。看大家份儿挺好的。哇塞，这个。有点像都没人呢。他们是我知道这个船上面确实有那个高级有餐厅，然后吃一顿大概是120几，看着小摊起，120几起，差不多对。而且还没吃完，船就开到了。不会，它会开2到3个小时。我们坐对地方，它开的超慢。我们在这边也是在这边吧？不，他得转回来，从那边转，从那边转，我们还是这边，等于一直都是左边。咱看这一边。对啊，都是我们看的那边，他们那边就基本上都是看那个岛啊。我这个船一会儿转回来，所以说我们这个船是，哇塞，这个船，一会儿还会掉头的吧？会掉头。
包了，那个还不如咱这儿，连座上没有那个。巴黎号。我就该看右边了。有点冷。我操，他讲的是法语，他一遍法语一遍英语好像是。发动机停掉。我这才能看到好景。哦，这种夕阳的景色完美。fuck， 没电了。